你好，小姐姐，看你们有拿蛋糕，今天什么特殊日子吗？这是我给女儿做的蛋糕。我们做探家的，我们方便去家里看一下吗？这是我们账号。可以啊，美女可以来我们家，一切美的东西都可以到我们家来。哇，你们这里是一梯一户，这里都做了木地板，还做了谷仓门，后面是布梯，比较丑都把它挡起来了，就是不允许任何丑的东西出现在你家。对，进来吧。哇，你家好温柔啊，我感觉有点词穷，好漂亮。房子面积是多大？121平，公摊比较大，35平左右。其实是一梯一户的甜蜜小烦恼。对，你们家是把所有的墙都敲掉了？对，我想尽量让它的空间看起来更宽敞一点。平时也会在这边做蛋糕，做了嵌入式的冰箱。哇，感觉哪里都好美耶！主业是做烘焙师吗？周末的时候有接单做一下私房烘焙，平时的时候还是要上班的。对，还是要当牛马。这边里面还做了收纳、洗地机、广东省凳都可以藏起来。你们家省凳的颜值都升级嘞！这边是我的餐具收纳。哇，你家连餐具都这么貌美哎！还是有做折叠门，没有做完全的开放式。如果不做这种折叠门的话，冷气公司会通过。后来做了之后，感觉也挺好看的。就每一个东西都是你自己选的嘛？对，都是我自己选的，我老公没什么意见的。他审美可能不如你的啦。没有，他唯一的审美正确就是选了我呀。我刚刚一进门就看到你们家客厅的 C 位这幅画了。之前发上网的话，有被40万人看过这个教程，就有点宋代的那种中式美学。对啊，加上材料费可能就200-300吧，看起来还蛮贵的。怎么客厅这里居然还有一个小辫子啊？石膏嵌入的翻叶灯，这一圈灯带的话是后面加上去的，会更有氛围感一点。家里面好像就没有那种乱糟糟的电线，因为我们之前设计这个地台的时候，就是把这些电线啊，还有一些插排什么的都隐藏在这个区域了，就有点像我们在办公室用。对，有点像。你看，为了美观，我还做了超薄的中央空调，很极简呢。当时装修王着急入住嘛，幸好有他帮我们远程去甲醛和去家具的味道。像我现在经常换软装呢，他也能持续帮我去甲醛。是海尔空调吗？哦，对的，这台是他家的中央空调御家 Pro， 冷风不会直吹人，体感很舒服。它还有一键自清洁功能，省钱又省心。这边是我的3分离卫生间，洞板可以做一些收纳功能。这些画也都是你网上淘的吗？都是我自己组装的。当你发现画芯跟画框分开买的话，会更便宜。像这个我女儿房的门饰也是我自己 DIY 的。你能看出这幅画是我自己做的吗？真的吗？去年也做了一幅。哇，对，都是跟我女儿一起动手做的。哇，审美力超绝。这边你是特意开了一扇窗吗？这边只花了200块就做了一扇假窗，我觉得这个空间会更有延伸感，整个书房会比较松弛一点。感觉在这个家里面能随时随地的躺平。对，我就是想躺平。小时候的梦想其实是当一个家庭主妇哦，现在也一直在计划中嘛，赶紧退休了，感觉日子过得可以了，差不多行了，不要一直那么努力了。这里是一个飘窗，然后我们加宽了一下这个桌面，可以把它当成书桌使用。看一下我们的卧室，哇，法式双开门，这个床也好漂亮。这边是我跟先生的一个 L 型衣柜，这里是我用的，这个小的是他的。这里我还做了一个小壁灯，起夜上厕所的时候就比较方便。你卧室的窗是特意选的，这好像也是你自己 DIY 的。对，就是买那种很便宜的铝合金压条，量一下尺寸，搞成一种法式格子窗了。平时这个钢琴是宝贝有在弹吗？没有，他很懒，根本不练。已经吃灰了吗？对。啊，小肥你回来啦！现在热不热？热。对呀，今年广东好热，幸好有这台空调啊，60度高温暴晒也能扛住。上周才带爸妈去那个海尔门店换了新空调。中央空调换不会很麻烦吗？不会啊，他们很专业，从预约到换装都有专业团队负责，8小时就换好了，售后服务很不错。这是他的房间，做了1.8米的大床，好火的。这里还有一个摄像机，我给你拍一个照。哇，超可爱。所以其实还有想要一个小宝贝。你看我们家都只有2个卧室嘛，其实有一个小女儿已经很开心，很足够了。很多人对于就是潮汕家庭的刻板印象就是嫁潮汕家庭享新者酷人生，想去辟谣吧。我跟我老公都是独生子女，只打算要一胎，这样子的生活质量会更高一点。人生的计划就是早点躺平。